This is Radio Thailand World Service, broadcasting from Bangkok and relayed over transmitters in Bandung, Udon Thani, northeastern Thailand, for listeners in Asia and the Pacific, the Middle East and Africa, Europe and America. It is now time for our broadcast in Mandarin. 这里是泰国广播电台，接下去是普通话节目广播时间。这个节目是在曼谷时间晚上7:45到8:00。或者格罗威治时间中午12:45到1:00，向亚洲和其他地区的听众广播。听众朋友，从即日开始，各位可以在 YouTube 或者俗称的油管收听本节目。您只需在手机或者电脑上打上英文字 Radio Thailand World Service， 也就是泰国广播电台海外部。重复一遍。Radio Thailand World Service， 也就是泰国广播电台海外部，便可以不限时不限地点的收听到本节目，并可以在留言区写下评论或者建议。谢谢各位的支持。泰国旅游局与旅游警察局提醒所有游客，如遇到紧急情况，可以拨打旅游警察电话1155，全天24小时服务。听众朋友，接下去由泰国广播电台为大家提供华语新闻。上星期发生校车致命事故之后，总理派东滩女士日前主持召开了道路安全高级别会议，敦促对现有法规和框架进行审查。总理强调需要更严格的执法和对过时政策进行现代化改造，以确保泰国道路上有更好的公共安全。来自交通部、内政部、卫生部、社会发展和人类安全部、教育部等多个部委的主要代表参加了这次会议，全面讨论了这一问题。在会议期间，总理谈到了对公交车安全的担忧，并建议采取类似航空公司安全示范的程序，以更好地向乘客通报紧急出口和安全设备。他引用了社交媒体上分享作为全国实施的潜在模式。总理于11月宣布即将与联合国道路安全特使托德合作，以提高道路安全意识。该活动预计将突出泰国的道路安全举措，并向国际观众展示其交通系统。派东滩女士还明确了私人部门参与的重要性，并透露计划举办研讨会，将企业经营者和政府机构聚集在一起，分享见解，并应对现实世界的挑战，以加强道路安全并减少交通相关事故。工业部长易肯纳关闭进口不达标商品的渠道，希望以此来保护国内产业，下令工业产品标准办事处与海关厅合作开设特别的管控措施。他透露，工业部通过整合与各有关部门的合作，积极采取措施禁止不达标工业产品进口，以保护泰国工业。最近命令工业产品标准办事处与海关厅密切合作，关闭所有不达标工业产品的进口渠道，对进口不是用于销售和不超过规定数量的进口活动，自2024年10月1日起实施所谓的免货五，以防止走私不达标商品。他同时还督促工业产品标准办事处与警方技术犯罪调查科、消费者权益保护委员会办公室沟通协调，以提升执法，防止和打击不合格商品从进口、生产到销售整个渠道，以确保民众的安全。这符合他下达给工业部各单位的政策，以专注世界变化所带来的新机遇。工业部工业产品标准办事处秘书长班猜表示，该办事处与海关厅合作，关闭所谓的豁免物渠道，并设立进口申报特别事务中心。该中心自本月一日开始办公，原来的豁免五渠道会成为走私进口不合格商品的渠道，因此必须予以关闭，并通过国家单一窗口渠道开放服务来代替。
尽管如此，如果所有144种受管制的商品，不管是用于任何用途，或者是进口少量商品，都必须通过国家统一窗口申报，以便将资料申报到工业产品标准办事处，任何情况都不得豁免。对于违法走私进口不合格商品到泰国境内销售，不管是通过什么渠道，只要被查到，工业产品标准办事处将严格依法查处，处罚标准最高可处以不超过2年有期徒刑、罚款不超过200万铢或两者兼施，以保障广大民众的安全和保护国内工业。引导国内民众选购商品时，必须注意到产品的标志，所标注的二维码必须正确，显示合法企业的信息，不能够只顾便宜而购买到劣质商品。中东战场白热化影响泰国出口市场。泰国海运商协会主席柴昌表示，近期中东地区的暴力冲突将对泰国向中东的出口产生影响，因为中东被视为泰国的战略市场。目前泰国向中东市场的出口持续增长且有扩张趋势。霍尔木兹海峡是全球石油运输的重要战略区域，如果该海峡被封锁，油价势必飞涨，这将对全球经济造成重大影响，尤其是依赖石油的国家。泰国作为主要的石油进口国，将不可避免地受到油价上涨的影响，因此必须关注中东的战争局势。另一方面，商业部贸易政策与战略办事处主任普鹏指出，霍尔木兹海峡是全球重要的石油运输路线，每天运输2100万桶石油，占全球日常石油运输量的21%。该海峡也是中东几乎所有石油和天然气出口国的重要航道。封锁霍尔木兹海峡将对泰国产生重大影响，因为泰国依赖从中东进口石油。在2023年，泰国从中东国家进口的能源，包括原油、天然气和成品油，占这类商品总进口量的50%左右。关于泰国与中东的贸易，国际贸易促进厅的数据显示，2023年泰国向中东15个国家的出口约111.6亿美元，较去年同期增长 1.6%， 其中向阿拉伯联合酋长国出口占 28%， 沙特阿拉伯 23%， 土耳其 13%， 伊拉克 8%， 以色列 6.9%，阿曼 3.9%， 科威特 3.7%， 卡达尔 2.9%， 也门 2%， 约旦 2%。 泰国主要出口的前十项商品包括了交通工具、电器、珠宝、木制品、橡胶制品、电子产品、罐头鱼、机械及其部件、纺织品和化学产品。基于这些数据，中东市场对泰国的出口具有重要意义，因此必须密切关注伊朗和以色列之间的战争局势，并持续评估可能影响。如果战争升级，将会对泰国经济产生直接和间接的影响。全国推广 3R 模型，减少焚烧，消除 PM2.5。 农业及合作社部农业促进厅强调，通过 3R 模型，在4个示范区域的成功，以减少农业领域的焚烧影响，并建立遍布全国的农民网络。农业促进厅厅长皮特潘表示，该厅正在推广与气候智慧农业相关的技术和实践，倡导多方面的环保农业，包括在水稻田中结合其他作物的种植，透过合理规划和组织适合水稻种植的区域，分析种植其他收入作物的可能性，以取代旱季水稻种植，例如豆类、短期切花植物和马铃薯，既使得水稻种植的周期得以减少，并有助于降低因为灌溉干季水稻而减少的温室气体。
通过实施三 R 模型，农业区域实现无焚烧管理，农民在整个生产季节都有收入。此外，农业促进厅还在木薯和工业甘蔗中开发智慧农业模型，引入技术以优化生产过程的各个环节。从土壤准备、种植管理、收获后管理、有效的除氧和肥料管理，农业促进厅鼓励农民根据植物的需求使用肥料，以提高效率并减少不必要的肥料使用。此外，还开发了气象预报模型，并设计建立了自动气象站资料库，通过 API 及应用程式界面连接数据，以通知农民能够在种植、灌溉、施肥以及病虫害防治的各个阶段进行正确的农业规划。泰国工业区管理局透露，东部经济走廊 EEC 投资受阻的原因，近100,000土地由于分区规划与投资区域不匹配及环境评估流程，导致投资者无法进入该地区。泰国工业区管理局董事会主席玉德萨透露，2025财政年度，泰国工业区管理局专注于吸引泰国投资增长，包括开发充足且具有高潜力的工业区，为泰国和外国投资者提供便利，以在刺激国家经济方面发挥重要作用，以及刺激国内生产总值增长和创造就业，尤其是高技能群体的就业。泰国工业区管理局在工业园区设定的销售租赁目标约为3,000到4,000，专注于使用高科技的目标产业。2024财政年度，泰国工业园区管理局在工业园区销售及租赁土地面积高达6,200，连续第二年创下历史新高，反映了全球投资者都看重泰国的投资潜力，成为全球重要的生产基地。泰国工业园区管理局董事会主席玉德萨表示，园区管理局设定的土地销售租赁目标不是太高，主要源自于将生产基地迁往泰国的趋势和因应新冠肺炎疫情后的高增长。2024年的基数相当高。此外，由于城市规划问题，泰国工业园管理局目前还面临土地不足以满足投资者的情况。尤其是全球重要大型的投资者需要大量土地，而东部经济走廊 EEC 的地区仅有25,000多可供出售土地。泰国工业园区管理局董事会成员兼代理局长素样表示，土地不足的问题是由全国69个工业区中的40个工业区的开发商造成的。这40个工业区的总面积约为100,000，而大部分在 EEC 地区。目前面临的问题包括了都市计划与投资区域不符、环境影响评估流程的问题阻碍了投资者进入该地区。自上届政府以来，这个问题就一直被反映并推动解决，并持续到本届政府。对此，已向新工业部长汇报上述问题，并获悉工业部长与派通滩总理进行了初步讨论。此后预计有关各方将进行紧急讨论并拟定解决方案。听众朋友，今天由泰国广播电台所提供的普通话节目全部报告完毕了，我们明天再见，感谢我的收听。